零蔗糖不等于零糖。元气森林刚承认乳茶包装容易让人误会，可口可乐们却已经带着无糖气泡水挤进了同一排货架。按理说，同行这时候应该搬好凳子看笑话。可从2020年下半年到2021年春夏，宗馥莉旗下 KT1、可口可乐、农夫山泉和百事的相关产品确实接连上市。他们当然不可能看完2021年4月那封道歉信才连夜开会研发装瓶。元气森林的话说过了头，可他开出来的市场却是真的。先说清楚，道歉的是乳茶。气泡水的零糖另有标准，我们后面再讲。可在找到这个零以前，元气森林先花600万元买了一个教训。按照唐宾森后来的回忆，团队做出的第一款饮料前后花了500万元。他拿给朋友试喝，朋友只喝了1口就把瓶子放下了。销售团队觉得货都做出来了，不如换个市场便宜处理，多少收回一点成本。唐宾森没有同意，他的账算得很直接，朋友都喝不下去的东西，换个地方也不会突然变好喝。为了捡回500万元，把一个刚出生的牌子做坏，后面可能赔得更多。最后他又花了100万元把那批饮料全部销毁。第一批产品还没正式走上货架，600万元已经没了。做出这个决定的唐宾森原来是做网络游戏的，他做出过《猎王的纷争》，游戏完成以后，世界各地的玩家都能直接下载。现在他要做饮料，原料要买，瓶子要装，货要一箱一箱运出去，最后还得一家便利店一家便利店的谈，这相当于刚从高速公路下来，自己拐上了一条泥路。此后项目换过几波人，找来的饮料专家也走了。2016年，唐宾森干脆自己接手元气森林，那时公司只有几十个人，办公室还是以前做游戏留下来的。饮料研发需要实验室，他们就在附近租了一套民房改造，架子上摆满失败样品，果汁、茶饮，甚至还有啤酒，看着不像饮料公司，更像一家进货出了问题的小超市。做游戏留下的习惯，这时候派上了用场。游戏不好玩，可以换数值、改玩法、重新测试。唐宾森也让团队同时尝试几种饮料，哪个方向没人喜欢就停，哪个数据开始变好就继续往里加资源。只是饮料有一点比游戏麻烦，代码改完可以更新，已经装进瓶子里的东西没有在线补丁。第一款获得关注的产品叫燃茶，主打零糖，它没有大爆，却让团队看见了一群人的纠结，嘴里想喝点甜的，眼睛又不想在配料表里看到太多糖。2017年，元气森林决定沿着这条路做气泡水。唐宾森没有真让一群程序员拿着烧杯研究配方，他从传统饮料公司找来老手，一群做互联网的人负责大胆提要求，一群饮料老手负责告诉他们哪些要求会让生产线当场罢工。为了让无糖饮料喝起来更接近正常甜味，团队试过不同甜味剂，最后选了成本更高的赤藓糖醇，再搭配少量3氯蔗糖。产品既要达到无糖标准，也不能让人为了少吃糖先忍受一瓶不好喝的饮料。3个多月后，第一款青瓜味气泡水在2018年3月上市，消费者觉得太甜，团队又把甜度往下降，口感过关了，接下来还得让人一眼认出它。元气森林把答案放在了瓶子上，3个零，零糖、零脂、零卡被放在最显眼的位置，消费者不必站在冰柜前研究赤藓糖醇，只要看到3个零，喝起来又是甜的，第一次购买的理由就有了。元气森林把原本藏在营养成分表里的糖直接搬到了瓶子正面，越来越多年轻人拿起一瓶饮料，开始先找包装上有没有那个零，包装也帮了忙。淡色瓶身，日系设计，再加上一个醒目的气字，让不少人最初以为这是个日本品牌。元气森林其实是一家中国公司，可这套日系包装确实让一个没人听过的中国牌子看起来更像进口货。后来他把气改回了气，品牌的中国身份才变得更清楚。小红书能让人记住它，但真想卖成几十亿元，还得先挤进便利店的冰柜。一位经销商后来回忆，元气森林的区域经理前后找了他4、5次，他做了多年饮料生意，根本看不上这个没名气的新品牌。最后碍于熟人的面子，他进了4、5万元上千箱货。事实一开始也没打他的脸，元气森林前几款产品卖得很慢，燃茶勉强能动，另外几款几乎没人问。到了冬天，他已经准备清库存了。气泡水上市以后，情况突然反了过来，年轻消费者开始主动去便利店找，零售商也给经销商打电话要货。按照这名经销商当时的说法，卖一箱元气森林能赚5块钱，而不少成熟品牌一箱只给1、2块利润。消费者愿意拿，经销商愿意推，便利店自然愿意把它往冷柜前排放。网络上的热度终于和线下货架接上了。按元气森林此前公布的销售口径，2019年全年还不到9亿元，到2020年已经接近30亿元。普通可乐卖3块左右，他敢卖5块，还要求终端尽量不要随便降价。一个没什么历史的新牌子，不靠便宜抢货架，偏偏还卖得越来越快。到了这里，老饮料公司不可能继续把它当成一件网红玩具。第一次压力先出现在消费者看不见的生产线上。元气森林早期没有自己的工厂，气泡水主要交给健力宝、汇源和统一旗下的工厂生产，销量小时，代工排期还能商量，销量突然放大，忘记产能先给谁，就轮不到元气森林说了算。2019年前后，元气森林多次遇到产能和供应问题。唐宾森后来在采访中声称，曾有国际饮料巨头向代工厂施压，要求停止合作。这句话外界无法独立核实，即使把它放在一边，代工排期跟不上销量，也足够让元气森林头疼。生产线不在自己手里，缺货时只能等。唐宾森这才发现，做游戏时服务器可以租，饮料生产线却可能在最忙的时候突然不属于你。元气森林决定自己建厂，生产团队给过2个方案，便宜的生产线可以正常装饮料，另一个方案成本接近翻倍，却能进行无菌碳酸灌装，让气泡水少依赖常用防腐剂。唐宾森选了贵的。后来消费者抱怨瓶盖太紧，公司又改设备。据唐宾森回忆，仅一条生产线的改造就花了2000多万元。
软件不好用，可以推一个更新包；一个瓶盖不好拧，背后可能是2000万元。自建产能刚开始补上来，开头那场零蔗糖争议就来了。当时元气森林乳茶的包装上写着零蔗糖低脂肪，很多消费者看到以后自然会把它理解成没有糖。没有添加蔗糖不代表产品里没有乳糖、果糖或者其他糖，那款乳茶里既有牛奶带来的乳糖，也曾经加入结晶果糖。消费者觉得自己被绕了，并不冤。元气森林随后道歉，把包装改成低糖低脂肪，并从后续产品中去掉结晶果糖。气泡水的情况不同，按照当时适用的国家标准，每100毫升含糖量不超过0.5克就可以标注无糖。元气森林气泡水使用赤藓糖醇和3氯蔗糖提供甜味，糖含量符合无糖声称的标准。气泡水的无糖标注符合标准，但瓶子里仍然有甜味剂，当然也不能因为瓶子上写着0糖就把它当水喝。乳茶包装伤到的是消费者对这个0的信任，大家本来就容易把零蔗糖听成0糖，元气森林又把最容易误会的3个字放到了最大，偏偏就在信任受损的时候，冰柜里的竞争也挤了上来。从2020年下半年到2021年春夏，宗馥莉旗下开利旺的生气波波、可口可乐的小宇宙、农夫山泉的0糖苏打气泡水以及百事的微笑去泡陆续进入市场，便利店的冰柜突然像开了一场气泡水展销会，没人需要坐下来商量围攻，几家公司算的是同一笔账。年轻人对于少糖无糖的需求是真的，这块货架不能全让给元气森林。这些公司未必比元气森林更会拍小红书照片，却有现成的工厂、经销商、送货车和冷柜。业务员去给小店送可乐、矿泉水时，顺手就能把新品一起带进去。更麻烦的是，气泡水的配方并没有深到别人看不懂。元气森林自己的研发负责人也承认，这类产品没有特别高的技术门槛。他能用的赤藓糖醇，别人也能买；他能做白桃味，别人同样能做蜜桃、柚子和乌龙茶。当所有品牌都把0糖印到瓶子上，元气森林最醒目的优点就从独家卖点变成了入场证。元气森林开始变得越来越像一家传统饮料公司，他建工厂，组建更大的线下销售队伍，开始认真控制库存和产品数量。气泡水之外，又做电解质水、冰茶和养生水。2026年初，汤宾森在内部信中称，截至2025年底，元气森林合作网点已经突破128万家，公司业绩连续3年保持2位数增长。他没有被巨头挤死，但那个只靠1瓶白桃气泡水和3个0一路狂奔的阶段已经过去了。他教会越来越多人在买饮料前先看糖，也因此被消费者拿着同一把尺子重新检查自己的包装。2021年那封道歉信没有终结无糖饮料，它结束的是元气森林只靠0糖就能轻松赢下货架的阶段。0糖不再是什么神奇答案，只是所有饮料公司都要完成的一道基础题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是钱津津，咱们下期再见。